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二斌。上一期检测这个米家智能手电段，它锂电源的电池堵出现了损坏，这一期需要更换一下这个电池堵。我们看一下详细过程。首先拆解掉锂电源外侧的高温胶带，将这里的连接导线与电池堵分解开，防止一会儿拆解的时候损坏这些导线。现在拆开的3根线，红色的是输出正极线，黑色的是输出负极线，白色的2根细的线是它的温度检测线。温度检测线如果说有问题的话，会报一个 E9 的故障。这里在拆解温度检测传输线和中间电压检测线的时候发现了问题，因为它这里是打胶进行固定的，如果硬往下拆的话，它的绝缘层会损坏，可以看到已经露出了铜线，这个没有太大问题，后续可以给它做一下绝缘。我们在实际拆解的时候，可以先对这个部分进行一下加热，等它的胶融化之后再拆解这根导线，应该就不会出现损坏的现象。另外一侧还有一个温度检测电阻，它也是打胶固定到电池支架上，用手的话直接拆发现很难拆动，我们循环给它加热一下，然后再试一下，加热之后再拆解就没有出现绝缘损坏的情况，这里是一个小的窍门，需要注意一下。拆掉电池堵的一端之后，保护板的一端就比较难拆了，它这里的充电小板与电池堵的充放电保护板是放置到一体的，上下折叠，并且这个保护板与电池支架有卡扣进行固定，需要用撬棒将它们撬开。还有就是电池堵的董负极与保护板是直接焊接在一起的，需要对这里进行加热，等焊锡融化之后才能够将这个保护板的一端拆解下来。拆下保护板之后，在保护板的下侧还有一根黄色的细线，是它的 B2 中间电压检测线，与电池堵也是进行焊接连接的，需要将它拆解开。拆掉这几个点之后，保护板与电池堵就分离了。它电池堵是放置到电池支架当中的，这个电池支架是用卡扣进行固定的。先将电池堵的连接镊片给它拆解掉，然后就可以将电池支架的卡扣稍微松开，将里面旧的电池堵给它拆解下来。拆掉旧电芯的同时，我们按照原来电芯的方向安装上新的电芯。新的电芯使用的是2500毫安时容量10C 放电倍率的动力电芯。新的电池堵组装完成之后，容量是2500毫安时的，比原来的电池堵容量大了1/5左右，所以说续航时间更长。装好新的电芯之后，就需要剪取合适长度的连接镊片，对这个电池堵进行一下3串的连接。使用的主镊片是 0.2 毫米厚、7毫米宽的镀镍钢片，中间电压检测镊片可以使用 0.15 毫米厚、3毫米宽的镀镍钢片。中间电压检测镊片在焊接的时候一定要找准位置，因为一会儿它需要与中间电压检测线进行正确的连接。如果说这个位置记不住的话，在拆解之前一定要拍照或者说做视频做一下记录，便于后续的焊接。这里同时还将绝缘层破损的线路做了一下处理，先用电烙铁将接头焊接到一起，然后用热缩管将这里做一下热缩的处理，做好绝缘。接着对照一下充放电保护板，找到这个电池堵董负极连接镊片的位置，直接将董负极的这个连接镊片给它点焊上。这个连接镊片的位置很重要，如果它的位置出现错误的话，保护板就无法安装到电池堵上了。在安装保护板之前，先将保护板的 B2 中间电压检测线与电池堵进行连接。装好这根线之后，就可以将充放电保护板与电池堵安放到一起了。将董负极的连接镊片插入到保护板的焊盘当中，然后剪取到合适的长度，用电烙铁加焊锡将它焊接牢固。装好保护板一端之后，电池堵的另一端就比较容易连接了，它只有一个董正极的连接线加上一个中间电压检测线。根据保护板正极连接线的位置，确定一下电池堵正极连接镊片它的方向，然后用点焊机将它焊接到电池堵上。接着剪取3毫米宽的镀镍钢片，将它焊接到电池堵的相应位置，这是它的 B1 中间电压检测线的位置。将这2个镊片焊接完成之后，就可以将2根线与这2根镊片进行连接了。比较细的一根线是它的 B1 中间电压检测线，也就是绿色的这根线。黑色凸的这根线是它的董正极连接线。焊接的时候一定要饱满牢固，避免出现虚焊的现象。连接完成之后，给这个电池堵充电实验一下。可以看一下充电电流在2安左右，能够正常充电。这时再用万用表测试一下它的输出端，可以看到输出电压 10.9 伏左右，已经正常。将安装好的锂电源重新装回主机实验一下。3根排线的话，一定要将它们插牢固。安装上屏幕看一下，
它的屏幕已经能够正常的显示了，点击开始按钮，手电段也能够正常的运行了。这样的话，这个米家手电段的锂电池组就更换完成了，看着比较简单，其实操作的时候还是很有难度的。那好的，这期就到这里，朋友们如果有什么建议想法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，那么就拜拜喽。